讲资讯经济学上次还没讲完的部分。上次讲到说公司治理呢，就是关键的问题就是资讯不对称，目标不一致，所以公司的掌权者经理人他的目标和小股东啊债权人是不一致的，每个人都有自私的一面。那资讯不对称，他知道一些事情是小股东不知道，所以怎么办呢？你要想办法就是一个好的公司治理就会想办法把别人不敢做的事情做出来，然后让大家了解说哦，这是一个好公司。比如说他请一个非常有名望的人去做独立董事，那一般人根本做不到的。那因为他做到一般人做不到的事情，可以他就展现，他就给小股东等等展现出来说，你看我能够做这个事情别人做不到，可见我是好的。就差不多是这样。如果他能够做到这些事情，就觉得他是一个好的公司治理，如果是做不到就不是。那所以我们如何评估一个公司的公司治理好不好？比如说台积电，大家都知道哇，这是一个好公司。你为什么会这样讲呢？因为他在消弭资讯不对称的努力上面做得非常好。他找了 Fiorina 去做独立董事，那 Fiorina 是有头有脸的人，他不可能去配合这个公司贪污舞弊。那他把所有该揭露的事情全部都公公开开的揭露，然后他把这个所有经理人的薪水重要的角色全部交给独立董事所组成的审计委员会去做。他做这些事情就是要消弭资讯不对称，所以重要的决策它的过程公开透明，那就是他消弭那个资讯不对称。他如果这样做的努力非常非常够，那就是一个好的公司。如果说一家公司他消弭资讯不对称的努力非常不够，甚至呢他把那个资讯不对称在模模糊糊的地方做一个遮掩，那就绝对不是一个好的公司治理，几乎它就是一个 prima facie evidence 说这个公司有问题。我举个例子哈，曾经有一家公司它要并购比如说这家公司叫 A， 它要并购另外一家公司 B。 那因为要去并购，他在市场上可能就要去买进一些 B 公司的股票，因为这是敌意并购， B 并不同意给他并购。那通常 A 公司要去市场上买进大量的 B 公司股票，要执行一个敌意并购的时候，他一定要向董事会报告，没有报告就等于在隐藏事情，因为隐藏事情当然就是不好的。结果这家 A 公司呢后来事发之后啊，就是搞成法律案件的 A 公司就说，我有向董事会报告啊。那这个董事，因为我曾经在这个 A 公司董事会，所以我就完全没有印象他曾经报告过。那因此就把这个会议记录找出来，就发现 A 公司是怎么一回事呢？他在某一次董事会的临时，不是临时讨论，而是临时报告事项。临时报告事项里头就说，他的报告主题也不是说他要去并购 B 公司，他的报告主题，临时报告事项的报告主题，好像是说，市场混乱啊，我们可能要去做一些这个努力的补救啊。那你从这个报告事项的主题，也完全看不出来他是要去买 B 公司的股票，或者想要去并购它。但那个报告事项报告就由这个总经理啊或者财务长去报告，报告到最后说，我们也不排除因为市场混乱，所以我们也不排除做这个 XYZ 这几件事情。那其中这个 Z 这件事情呢，就是说他可能要去市场上买一些 B 公司的股票。所以他用这么迂回、这么不要脸、这么闪躲的方式，去完成了一个所谓向董事会报告，藏在某一个临时报告事项里头，不是光明正大的报告，是藏在某一个临时报告事项里头，然后藏在里头呢，就夹带了 Z 这件事情，然后就说他向董事会报告。
你说他是不是故意加剧资讯不对称？他不但经理人跟小股东之间有资讯不对称，经理人跟董事会之间都有资讯不对称，那这样子就绝对是一个烂公司。从这个角度来看，几乎我们可以说，比如说独裁政权呢，你不会说它是一个民主政体，那么家族企业呢，基本上它也不太符合公司治理，因为家族企业就是那个家族在控制，它所要负责的对象是家族。那如果有很多的散户是拥有这个公司的股票，是小股东的话，那这个家族企业的目标绝对和这个小股东是不一样的。那这个家族企业的控制绝对就像是集权体制，绝对不会是民主政体，所以就无从监督可言。所以你大致来讲，你要一个家族企业它符合公司治理，这是非常非常困难的。但是并不表示说家族企业永远都是烂企业，像这个世界有名的钟表公司，大概人家叫做表王的，叫做 Patek Philippe PP。 Patek Philippe 是一家家族公司，它大概是制造的表全世界最好最贵的表。那所以全世界最好最贵的表由这一家家族公司去制造。家族公司在概念上有一点好处，就是说现在很多的公司呢，为了要短期讨好资本市场，所以他要求说股东的利益要极大化，就是希望讨好股东。那这样子的公司呢，他可能会去走一些短线，他比较不会去做一个长期投资。比如说有一个投资如果要10年才能够回收的话，大部分的上市上柜公司呢，他是不愿意这样做的。而家族公司呢，因为他不需要对上市上柜的短暂的投资人负责任，所以他比较有动机去做一些这个长期的投资，尤其像 Patek Philippe 这种公司，那百年老店，所以欧洲有一些百年老店的公司还是家族公司，极少了啊。那你很难说这些公司不是好公司，它是好公司。但是整体而言，你如果是去公开募资，但是呢仍然由家族去完全掌控，这就绝对不容易是一家好公司。在我所看到的例子，你去公开募资但是维持家族控制，那变成说家族有很多的这个杠杆，财务杠杆来自于公开市场，但是他又只向家族负责，不向社会大众负责，这就很难构成一家好的公司。所以大致来讲是这样的。好，台湾也有很多家族企业，吴家、辜家、蔡家等等，王家、王永庆家，所以都是家族企业。那家族很多的家族企业呢，它的控股都非常非常复杂，那这个在财务文献上已经很多了。那它就几乎形成一个控股的金字塔，等一下我们会看看那个金字塔怎么样。但是假设是两层的金字塔，就像这个投影片上面所写的这样。所以总公司是最上面那个点，然后它控制了两家，假设两家子公司呢又控制了两家孙公司，那因此这个结构可以一直画下去。总公司就是母公司、子公司、孙公司、曾孙公司一路下去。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有什么问题呢？这个公司治理就非常难做了，因为它的结构上就产生一个不容易控制的情况。怎么说呢？因为你母公司要控制子公司，你大概只需要持有1/2的股权就绝对可以控制。所以母公司要控制两家子公司，它各控制1/2的股权。那这个子公司要控制孙公司，它各控制1/2的股权，所以一路下去，它的股权呢还是100%控制，因为它不论到 N 阶之后，因为它每一阶都有100%控制权，所以 N 阶之后它还是100%控制。但是如果 N 阶之后的企业，赚了钱，现金回流到最上面的母公司，就只有1/2的 N 次方。
我想这个大家应该很容易想象。所以呢，在这个结构之下，有控股金字塔的公司都倾向赚钱的事情啊，由这个高阶的母公司去做。假设有个投资，它是赚钱的，显然会赚钱，那就由高阶的母公司去做。但是风险很大，可能会赔钱的，或者是要给回扣的，或者说你成立一家公司就是要他赔钱，因为所有这个狗屁倒灶的事情全部由这家公司去做。这时候你就应该让这个公司呢变成一个阶位非常低的曾孙公司，曾孙公司，他二分之一的 n 次方，他赔了一块钱，真正母公司赔的钱就只有二分之一的 n 次方。所以赚钱的事情由上面的公司做，赔钱的事情由下面的公司做。那你看，这是我事前讲的，你投资人看不出来的这个，但是经理人知道说哪些东西比较容易赚钱，哪些东西不容易赚钱，这样子就会形成决策权，因为你每一阶你都100%控制，和现金流量权不对称。决策权你是每一阶都完全控制，但是现金流量权呢，你是让最越上面的公司现金流量权越大，越下面的公司现金流量权越小。所以很多的掏空都是这样做的，背信都是这样做的，就是呢老板要掏空或者要背信，老板自己在外面有一个企业叫做 X， 那他让这个公司呢去投资这个企业，然后他把那个企业掏空了，然后这个公司投资的公司不就赔钱了吗？没关系，他让非常低阶的孙公司、曾孙公司去投资，那因此赔钱呢是曾孙公司，因此他在这边呢只损失了二分之一的 n 次方这么多的钱。但是因为被投资的公司是他自己100%持有，所以他完全在那边掏空的钱完全是他自己去吸收去吸掉，所以这就是非常典型的掏空的情况。所以大凡到一家公司去看，他有很多转投资，一层两层三层，这种十之九九都是有问题。尤其他转投资的公司到了几阶之后，跑到了什么开曼群岛、维京群岛或者纸上公司，你就完全看不出来了。所以这样子是干什么呢？这样在创造公司资讯的不透明。所以大凡有很多转投资的机会的，很多阶的，都在创造那个不透明。曾经有一个财务学经济学者叫做莫尔，他研究了各国经济成长和第一代、第二代企业家的关系。那我们等一下会去说他。可是你看这个图，这就是莫尔画的图，这就是典型的家族控股金字塔。那这是最左边是母公司，然后 firm 1112是第一阶的子公司，他只要持股大于50%，他就完全拥有控制权。所以，然后 firm 2122、2324就是四家孙公司，那一样，如果他大于50%，他就完全有控制权。然后到了第三阶就可以有8家公司，到了第四阶就可以有16家公司，也是一样。那你就可以看出，如果是 firm 38这家曾孙公司赔钱的话，这个母公司呢只需要负担二分之一的四次方，也就是1/16的那个损失，那其他就是比较类推。好，那这个默尔克我刚刚说他做了很多研究，第一个就是他整理了，还有不是他直接做的，加拿大的公司资料显示，如果一家公司他的 CEO 卸任了，是由这个 CEO 的子嗣接班，或者说是董事长卸任，是由这个也就是变成家族企业一样了。他虽然是上市公司，但是比如说某某人去世了，或者是要卸任了，他是给他儿子接班。那这种公司一旦这个事情宣布的时候，股价会涨还是跌？股价一定大跌，这
这什么意思呢？基本上这个不是按照能力去选择谁去接班，而是按照血统。那血统当然不见得表示能力，所以股票市场对于这种事情是讨厌的，所以它股票下跌。第二个是美国的例子，他研究美国很多的公司，如果 CEO 暴毙，那股价就上涨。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就是会暴毙啊，通常都是年纪比较大的，很少有人三十几岁暴毙、四十几岁暴毙、五十几岁暴毙都很少。暴毙就是什么已经有糖尿病了、半身不遂了，已经，所以他已经待了很久了。我们简单的说，这种老人家七八十岁还在做 CEO， 这是老贼。老贼暴毙，市场上鼓掌，所以这是一件好事情。所以股票市场很有意思，它涨还是跌，就反映出，就真实反映出那股票市场怎么看这件事情。我记得蒋介石不晓得1970几年去世的时候，结果呢台湾的股票市场大涨。那照理说这么一个伟人去世了，股票市场应该要哇，这个痛失英才，就领导人去世了，就股票市场大涨。结果那时候还没有解除暴政，所以报纸就不知道怎么写了，这个我们的民族英雄去世了，结果股票大涨，就第二天的标题大概是这样子，就是股票市场化悲愤为力量。所以 anyway 这是笑话了，就是美国的资料显示 CEO 暴毙，股票大涨，因为会暴毙的人就是他已经赖那个位置赖了很久，他都是老人。第三个例子呢，就是成立30年以上的美国公司，所以有一些老牌公司，像 GE， 它是30年以上的老牌公司，它的好像是爱迪生创立的。那凡是一个成立30年以上的老牌公司，如果这个目前的 CEO 是原来的创办人或者他的子嗣的话，这家公司的股价就会低于同类型的平均价格。也就是说，成立30年以上的公司，创立人或者子嗣或者是 CEO 的话，就不是一个好事情。照理说，你应该是选贤与能，应该是要有人让有能力的人去做这个公司的 CEO， 因为你是老公司了，但是你还是自己或者是自己的儿子啊、女儿等等，这家公司的股价就是会被市场低估。第四个例子呢，就是家族公司的这个 CEO， 有时候会被更换，但是家族公司的 CEO 呢，他会不会被更换跟他的业绩是没有关系。那很多公司的 CEO 会被更换是跟他业绩有关系，那当然是有关系会比较好，这样子便利说你业绩好然后继续业绩跑就会更换，但对家族公司呢就不是。所以这股票市场看家族企业是很有意思的。那台湾呢，我们的公司是非常，公司治理是非常有问题，有很多很多的家族公司。那另外一个相关的事情呢，就是我们的很多的公司它，我们在台湾呢做产经分离是做得不好的。美国呢，基本上你如果拥有一家银行，那这家公司的头头，比如说 A 拥有一家银行，或者说是你拥有银行大部分的股票，那你就不能够再去实体经营别的事业。比如说 Bezos 是 Amazon 的总裁，那你要去经营 Amazon， 你就好好经营 Amazon， 你不可以再去经营 Citibank。所以 Bezos 以他的财力，他去买下任何一家美国的银行，大概是买下来的。但是呢，产经分离的原则就告诉你说，你不可以又有金融业又有实体制造业。那它的概念是非常清楚的，就是说如果你同时拥有金融业和一个制造业，
那你在制造业发生危机的时候，就一定会影响你的金融业，可能会有一些管道，因为我实在看不见，我资讯不对称，所以就会有一些管道怎么样把钱转到自己的公司里面来，所以产经要分离的，这个观念在台湾其实还有一段距离，目前做得非常非常不好。第二个台湾的缺点就是我们有所谓的法人代表制。什么叫法人代表制呢？就是在国绝大多数国外公司，他们的董事是自然人，因此任何人如果在违反了公司法，他就要去坐牢。但是台湾有一个叫做法人代表制。什么叫法人代表制呢？就是假设台积电当然是没有，我们找一个例子，假设台塑公司里头，因为开会一定是自然人，但是那个自然人不是他自己，他是代表某一个法人，比如说这个台塑董事也许有 ABCDE 五个人，这五个人 A 也许是代表甲企业，所以他是甲企业的法人代表， B 也许代表乙企业，所以他是乙企业的法人代表， C 代表丙企业，所以他是丙企业的法人代表，因此他就是一大堆法人代表。那他有什么坏处呢？就是如果这个公司 ABCDE 的董事会发生了一些背信啊等等的事情，那金管会要处罚他，因为他是上市的公司，金管会要处罚他，他就只能够解职 A， 解职 A 没有用啊，因为他是解职法人代表。那解职 A 之后，甲公司就另外派一个法人代表，就是 A prime 就好了。你解职 B 也没有用啊，因为 B 是丙，他是乙公司的法人代表，你就乙就另外派一个法人代表，就是 B prime 就好了。所以你解职谁都没有用的。所以你经常看到台湾的金融控股公司，有一些人做了违规的事情，被金管会处罚。处罚说他不准再做经理人多少年，那有个屁用，这个人不做，他太太来做。也就是说A 他如果是法人，他违规，他被金管会解职，他就找他太太来做法人代表，继续在公司里面，他在经公司的坏的影响一分一毫都没有受影响。哪有这种奇怪的制度？台湾就有这种奇怪的制度，叫法人代表。这个是非常错的东西，上次立法院修法本来要把它修掉，但是一大堆人游说，他们游说的理由是说公营企业也有法人代表，因为我们很多公家的股份，比如说台积电也有行政院开发基金的股份，那行政院开发基金当然是一个法人，那不可能有一个自然人代表行政院开发基金，因为那是违法的。他说国家也有法人代表，那为什么私人不行？那当然是国家可以有，因为那是公家预算，国家要对人民负责，他就是靠选举，他如果这个家伙胡搞，或者行政院开发局已经下令这个 A 先生胡搞，然后以至于产生舞弊，人民就会讨厌这个行政院，下一次就会不投票给他，这是非常有迹可循的一个责任。但是私人去搞一个法人代表就没有道理，完全没有道理，所以这部分台湾还有很大的这个进步空间。所以基本上啊，像法人代表制大概也是全世界唯一，所以台湾如果你找到任何一个制度是世界唯一啊，它大概99%都有问题，世界唯一的事情99%不是好事情。好，那也有些企业呢，它我们刚刚说产经他们应该要分离，但是他没有分离，所以你可以看到有好多的集团，他几乎什么都有。比如说远东集团，他有远东银行，那他有远气百货，他有远气的旅馆，他有仓储，他有亚东医院，他有 ETC 的收费，他有几乎有所有的事情。那比如说富邦集团有银行，还有台湾大哥大，
那它有不光建设，它有纺织，所以刚刚讲的远东也有纺织，它什么都有。所以如果一个企业啊，它拥有台湾所有的十分之一的企业，大概就大到不能倒，因为你不能让它倒嘛，让它倒它就倒在台湾的十分之一，那这还得了？所以为什么说我们不太希望，我们希望产经要分离，就因为你产经不分离啊，因为这银行贷款啊投资一大堆公司，慢慢慢慢它就有可能持有越来越多的公司，这个集团就会大到不能倒。所以不可以在体制上，我们在概念上绝对不可以允许大到不能倒。大到不能倒就像是金融海啸那个时候美国的很多投资公司大到说大到不能倒，就逼着你产生危机的时候政府就要去解救它嘛。这就是问题。大到不能倒在概念上，在体制上，在社会上，这不是一件好事情。如果说大到不能倒，就是有钱到一定程度它就下不来，我不能倒，那这样的话就不符合 Ronald Dworkin 所说的，我们说的公平概念。我们的公平概念说不要 endowment sensitive， 应该要 endowment aim sensitive， ambition sensitive。 所以一旦大到不能倒，它就违反了 endowment 不要 sensitive， 它就变成 endowment sensitive， 这不是一件好事。